主要是那个在网上也看到过了，有别人有做这个画的，他们做的比较简单。我本身嘛，原来就喜欢画画，所以说就用这个瓜子壳就开始做了。就是复杂的就是几天，简单的就是一两天、半天。我对这个还不是很专业，我是干那个钢结构的，没人教我，这都是我自己琢磨的。先会一个大体轮廓，然后呢就根据自己的构思去做的，用胶固定装框。现在是也卖，从过了年到现在卖了有两三幅了，两千多三千左右，就是看这个画这个复杂不复杂了。一般就是复杂一点的，就是说都是三千左右，两千多不下来，两千块钱下来，两千块钱那就不能卖了，守一会儿。用这个瓜子壳就是你一个爱好兴趣是吧？对啊，那你以后会朝着这个方向去发展吗？肯定会，因为现在这个我们南河县特别重视这个事儿。他们现在我有好几个作品都在那个我们这边那个叫嘉年华，在那个展厅里边摆着展览着。现在这个在网上售卖还是少。如果说以后如果说销售渠道多的话，可能就会作为专业。有人向您拜师吗？想学这个东西有吗？有，现在不收，不能收。现在我干着活儿，有工作，挺忙的。